编导你好，因为我就是我，不一样的烟火，在我的自一步一步脚印，朝着自己想要的生活前进，给自己的人生一个梦，给梦一条路，给路一个方向。因为我相信，生命只有干出来的精彩，没有等出来的辉煌。所以，我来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